不管关，大鱼对上日行，日行遇上大鱼，先攻的是我们的日行。的一个人了啊，我不知道有几顶了啊，我都算不出来了，12顶啊，12顶啊，12顶啊，哇，今年刚好蛇年，12顶这样 ，Yeah，OK， 我们大宇对上的运行，到底谁能够晋级16强呢？我的 judges 3, 2, 1 ，OK， 恭喜。